这个大脑方方啊！你看我这个量多好，对，这个有点职业精神，这点个赞。没想到吧？就我也没想到。广场在吗？看看广场。哎呀，领导在，算了，不爬了。又被领导抓包了。我在说你在干什么？去把广场看。笑死，他们两个对看看的。算了，领导在。走了。奶晨的眉头都皱起来了。哎，老师啊，你看，老师了，领导在看着我呢，算了。有人。要到手了。看看月月快起来！哎呀，月月，哎呦。美的花开了几个冬夏，城南的你。有人。1、2、3、我懒得理你，别以为我睡着了，我只是闭目养神。这大热天的，真。